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，今天给大家带来街机平台的经典动作游戏《圆桌骑士》的降龙版。所谓的降龙版呢，这个说法来自于街头霸王改版降龙版。它呢会让你的人物没有飞行道具的多出飞行道具，有飞行道具的呢可以发出更多。那圆桌骑士的降龙版就是让人物的重斩还有 AB 能够发出这个刀光。这个刀光呢是敌方的技能啊，第二关的 BOSS 啊，还有最后那关的 BOSS 都会。但是这个改版呢，把这个刀光安在了咱们人物的身上。刀光的攻击力大概相当于一记重斩。AB 的话呢，有2个刀光，一个向左，一个向右。这里呢，咱们可以把他们仨救出来，用刀光把 BOSS 打倒。游戏的流程一共是7关，咱们现在是第1关战火之村。既然是村子，所以说这个 BOSS 呢，其实只是一个精英怪而已。第2关才是挑战啊。那我为什么选择腐男帕西瓦尔呢？因为小的时候玩的一般都会选莱斯洛特，对吧？选亚瑟王的都少。但是我觉得他的跳跃重斩非常好用，就落地的那一下，而且还能跑动。跑了之后呢，一个转身的斩击，那招的攻击力也不低。使用莱斯洛特，他的套路就比较简单了，就是防御然后重斩。重斩用多了，手指容易酸啊。你现在就感觉有一点疲劳。疲劳的话呢，这个重斩的成功率肯定会下降。这款游戏的剧情主要是寻找圣杯，可以认为是圣杯的争夺战。游戏开场的那个老法师就是梅林啊。骑马不大好用，尤其是这个降龙版，因为骑马的话呢，你就放不出刀光了。所以说咱们还是把马放了吧，我还是喜欢无马的。背景那2个人还在打架，但是他俩只会一个动作呀。好，这里出现了一个法师，迅速的用 AB 把他干掉了。好，这款游戏呢，很多小伙伴选择在这里啊搞奖命，搞红阵之类的，打宝的练法。打宝的话呢，高手能打出100多个，这个其实是要看游戏的乱数的。那既然咱们看不到乱数呢，就需要通过一系列动作或者打法来调整这个乱数。但其实呢，这款游戏呢，早年出现了一个版本，就是乱数版，它可以在屏幕上实时显示乱数，方便协助玩家打宝。但咱们这个降龙版就不用了，因为人物实在是太强了，会远程。核心打法其实就是把敌人搞到屏幕一侧，然后呢利用刀光一起收了。咱们转眼都第3关了，其实第2关这个 BOSS 呢不大好打，非常的灵活，攻击手段也很多样，在马上的时候更加难处理。一般的早年的动作游戏都会在第2关搞一个新人杀手，好，等一波敌人再把这个马放了。
它的这个跑动感觉用起来还是挺舒服的。升级了，哎，明显它身上这个护甲变厚了。那人物升级呢，有几个关键的点，后面换成银甲、金甲等等。但是这个分数吧，咱们不用刻意的追求，因为本身玩的就是一个非常爽快的版本，不用贪这些东西了。这款游戏我是不大喜欢两个人一起玩的，即使呢我喜欢和别人两个人一起玩双打，别人也不大喜欢。因为自己玩的话呢，小兵的走位节奏相对固定一点，两个人又有点混乱。而且呢，这款游戏还非常的讲究节奏，就是防一下一记中刀，防一下一记中刀，所以最好还是单人来玩。并且其实当年我还有另外一个考虑就是你看双打的话，即使你两个人通关了，那这半个小时呢，你俩就费了2个币，对吧？但是如果单打的话呢，就是1个。你看这账算的因为小的时候感觉1个游戏币是非常的珍贵的，尽量让他玩的时间更久。这个法师会抓人的，特别讨厌，而且呢，他会远程攻击。跟大家说一下这个改版，这个改版呢是极优派这个公众号做的，但是为什么现在我把它录制了呢？原来呢，它只是一个0.2的改版，我还发现了一些 bug， 我还觉得它可能后面会改良一下。结果最近发现这个公众号呢不存在了。所以说应该是后续版本无望了，那就只能录制这个0.2版了。它的 bug 主要体现在几个方面，有的时候人物移动呢速度不大正常，这是第一。第二呢，敌方很多的远程攻击放不出来。第三呢，就是一些 boss 还有小兵的攻击会打到自己人。本关 boss 呢，就给大家演示一下他是怎么把自己打死的。但是你等 boss 把自己打死呢，他始终和你上去打呢有区别。有很多时候你躲着 boss 呢，感觉更难，还不如和他拼命。但是为了给大家演示一下吧。这儿清干净了。第3关的流程还是比较长，但是最长的应该是后面那2关。老虎，这个老虎远点打真的是比较不错呀。小的时候打到这儿，感觉它是比较难处理的敌人。热血补满，先给他2下对，他是跳跃坐地上那一下会掉血的。他这一下呢打自己大概就是咱们一个重斩的血量。但有的时候呢他还打不到自己，有的时候呢每一下都能打到。躲着点他，让他把自己干掉就完事了。好，我的天！boss 自己把自己干掉了。第3关呢，咱们是在一个城堡进行了攻防。第4关你看旁边还有人看着，其实这是一个骑士的祭典，一个祭典仪式。规则应该是谁抢到旗，谁就算是胜者，就是这面旗帜。
但是抢到之后呢，哎，发生了敌人的入侵事件。游戏一共是7关，我手指呢有一点酸了，所以感觉现在使用重斩不是那么有把握了。BOSS 战啊，这个 BOSS 呢极其讨厌，太灵活了。啊，这里他会分身打咱们的啊，躲一下，第二个分身再躲一下，来吧，继续啊！发挥咱们的长处，使用远程啊，这个货呢会扔菜刀，但是啊，他空中扔飞刀那招扔不出来了，所以我感觉呢，这个降龙版修改的这个刀光可能是占用了敌方的一些招式，把敌方一些招式的地址给占用了，所以导致敌方很多招式施展不出来，甚至有一些招式呢能够打到自己。我们现在7级，那在12级的时候呢，人物会有一个质的变化，这个具体什么变化，到那时候再说。上一关的血量竟然继承了，主要是咱们没有升级。143000啊，快了啊，快了，在这儿就能升了。这个版如果2个人玩更加爽快。它这个金甲呀，看起来更像是黄铜。下一级是179000。这个对咱们来说真的是无所谓的。哇，捅我这一下啊，大概35%、1/3，1/3都多呀！这下真的太疼了。这我记得有好几匹马，哎，太多年不玩都忘了。把我的马放了，他也别有马，就大家都无马。拿着重剑这个敌人打人也是非常疼的。这种骑士类的敌人呢，还会防御，特别讨厌。连续 N 个重斩没用出来，这个手真的酸了，只用这一招啊！而且我这个按键有一点下线，这里要注意躲着点这个鸟，特别讨厌。然后一根升级杖。这个小兵可能要打个4级中刀左右，特别慷慨。好，本关的 BOSS 了。这个 BOSS 呢，正常的打法是 AB 之后他倒地，然后呢站在他身体上方进行 AB 进行输出，这样呢他伤害吃的比较足。但是咱们是一个降龙版啊，咱们要发挥自己的优势啊。离他远一点啊，就远点输出就完事儿。后面咱们可以冲上去 ，AB 他几下啊，好多血。我感觉最后2章的长度相当于前面的5章之和了。
第6章和第7章流程比较长，10级了，早点12级啊！刚刚背着龟背壳铠甲的这个敌人啊，他的远程的火箭也射不出来。这个马看着比较矮，矮脚马，好把它放了。这马真猛啊！他跑出去呢，把2个老虎干掉了。封住，封住！虽然打的比较急，但是我觉得应该能升到12级。又一匹马，你看我不喜欢马，总给我来。然后这个货捅了我一刀，好在这应该是个牛奶。法师。啊，他扔的炸弹呢可以打回去。第5关的标题应该叫做远征，来到第6关呢叫做异国的骑士。咱们需要打一个像日本武士的一样的敌人，这敌人叫做村正，就是那把名刀的名字。哇，这票敌人不大好处理啊！2个精英怪，看他的火箭射不出来，而且有的时候他射火箭的时候呢，会对自己附近的友方单位造成伤害，这个真的很奇妙啊！然后我人物斜向的移动，我感觉速度不大正常。很可惜，这个版本呢就到0.2了，不会有什么变化了。当时我还挺期待完全版。今年的改版街机游戏真的非常的多。包括街机的《三国志》啊，可以使用很多的敌方的人物。震一下，应该还有一个。哇，好多血呀，地上。都吃不过来啊。AB 他们啊，这个法师特别讨厌 ，AB 来收了。我看人家高手玩速通啊，这个 AB 就跟不要钱一样。反正他们也是利用这个升级的时候血量长满这一点。因为 AB 的攻击范围还是比较广的。这个老虎呢，咱们就躲一下。其实就是通过站位啊，这回别想捅到我了，你们 BOSS 都不这样打我的，快 BOSS 战了。这个血应该是带不过去，算了。反正咱们也是远程打的。这个 BOSS 呢，跳在空中啊，向下扔很多爆炎那招，也没有攻击判定，就这招。那正常的版本呢，咱们需要防一下，但这个版本呢，它就没有判定。我们还有5000多分升级。过关肯定是能升了。再来一下，收了。
这样还有最后一关了，最后一关就是王城决战，这里要打3个 BOSS， 咱们11级，升到12我就满足了。后边那2个桶是血，开场就给这么多血不大好。我就不砍了，随便吃了。2个人玩的话呢，可以有2排的刀光，那样打起来更爽一点。那所谓的降龙版的改版，一般都是为了游戏更加爽快一点。这个改版也是这样之前这个团队还做过恐龙快打的降龙版，就是黄帽一个下山 A 可以带出很多飞刀的那个。震出一个大鸡腿啊！这击如果升了呢，咱们就真的变强了，快了，还有1420分。好，升级了，你看啊，它变强了，也变秃了。这为什么升级会没头发呀？你是个腐男啊，又不是码农。2只白虎，这个白虎和我想的有点不大一样。后边这个货差点砍到我。13级了。前方不远应该是 BOSS 战了，看见这个刺球呢，就知道这个 BOSS 像是一个机器一样，在那个年代感觉不是很现实。好，到了，不行，还是有点远啊，调整位置。这个也是可以用刀光斩到的。好了，这回应该是可以了。这个货真的是硬啊！其实 AB 打他呢更好一点。这个骑士好像没有头啊。好了，拆完。你前方还有一个小 boss。他这个血量好像是比第4关 boss 要少一点了。这个屏幕还在提醒我往前带，我才不往前带呢，打完他再说。还差2下。哦，往前带呢，只是为了带出这2个小兵啊。最终 BOSS 战不远了，可以看见他骑个马。这个最终 BOSS 呢，我争取啊，也让他自己打死自己。他骑在马上的时候呢，有2招可以打到自己，然后下马之后呢，有1招。但是啊，这不如拼命爽快。
你看啊，那个弓箭手射出火箭之后呢，自己人全都倒地了。感觉我的手指缓过来一点了，因为只出这一招的话，只是一个手指在动啊。左手呢是食指，好吧，右手也是食指，这两个手指头配合发这个重斩。好，把这个吃了，前面就是最终 BOSS 战了。我看我怎么引发他这招啊！你先 A 他吧。你看有几下是他自己打的啊，大家可以听见音效。但是触发这个对我来说太疼了，就是有很大的几率受伤。他应该是打了自己3次了已经。他也会这个刀光啊！哦，这一下疼！继续啊，继续！啊，他这招流星也能打到自己。再搞我一下，我差不多了，但是他也快下马了。下马之后呢，也让他跳起来做自己啊！我配合一下吧，我的血量不多了，不能纯躲避了，就让他最后一下做自己吧。你们也不说给我来点血。好，差不多。好，一屁股把自己坐死了啊！那这样通关了。那好吧，这样一款街机平台的《与人桌骑士降龙版》就给大家录制到这儿。改版其实还是挺爽快的，但是可重复玩的意义不太大。好的，最后呢夺回了圣杯。那今天就给大家录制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次再见。